近日，在脸书上发布了一段视频，引发了网友们的热传。视频中，一场特大风暴正在铺天盖地地进行着，场面甚是壮观。据了解，视频拍摄于美国的南达科他州，网友们纷纷对视频进行评论、转发。不少网友表示，这样的天气奇观还真是少见，美得就像